太阳白茫在天中，那夜第一次出现月亮和星星。次日，上帝使用鱼儿遍满海里，飞满天空。这是第五日。第六日，上帝造了各种鱼类的动物，又造了一个人亚当，一切都十分美好。到了第七日，上帝休息了，亚当住在一个美丽的花园里，名叫伊甸园。他给所有动物都取名字，多么有趣啊！可是亚当觉得孤单。第七日，上帝造了一个女人，叫夏娃，住在一个没有路吗？还没。有有有。重点是，有香草去听。对，有香草去听。最后悔，坐下来。最后悔，坐下来。你们到底会不会后悔啊？后悔什么？哎呦，这套路的人呢？他超爱哭。然后我怎么变满了大？但是被你们造谣造，他完全我不闻其意就对他说：“就将各种动物每种一对领到这边来。”于是诺亚带领所有的动物和他的家人一同进入方舟，在暗中就把饭碗里居的大雨开始降下，雨水不断往下流，洪水不断往上涨。不久，方舟被上涨大雨我也要看。嗯说法快，也不容易。